水川金藏演艺开始于去年的5月，第一场的首演呢，就是从花莲开始的，一念虔诚为台湾祈安，心存善念尽是善，那么恶念存心就恶无边，也没什么味道啊，最讨厌吃吐司了啦。这吸收恶言恶语的面包呢，还真的发霉比较严重。从一个小小的念头，一个小小的举动开始，觉醒年代需要您我一起来。